再来看美国、英国联军伫叶门当地时间22半暝12点，是对青年运动反抗军发动空袭，尤其是上阵伫咧首都沙那附近的机场，还有反抗军的飞弹基地、地下军火库，希望会当来压制青年运动对红海国际商船的攻击力度。 美军的 F-18战机由艾森豪和航空母舰起飞，部署伫塞浦路斯的英国风台式战机，因为离也门较远，所以有空中加油机对伫行。根据美军中央指挥部伫社群媒体发布的消息，除了派军机的美英两国，刚属北约组织的荷兰、加拿大，另外也有澳洲甲巴林这的盟国，也拢提供协助。锁定的目标有8个地点。 包括首都沙那附近的机场，也有青年运动飞弹基地、雷达设施、甲地下弹药库等等。这是青年运动反抗军开始攻击红海航道各国商船以来，美军对青年运动军事据点发动的第8届空袭，也是第2届有海外援军加入，都伫英美发动空袭进前，反抗军宣布攻击美军伫红海的运输舰海洋救赎号，来报复美军真侪届空袭。 تؤكد أن الرد على الاعتداءات الأمريكية والبريطانية قادم لا محالة وأن أي اعتداء جديد لن يبقى دون رد وعقاب 英国广播公司 BBC 以及英国军事新闻网报道指出，22参与空袭的英国战机出动叫做普鲁士型精密导引炸弹，由战机空投了后，自然飞往目标区。导航方式包括惯性导航、GPS 加雷射锁定。但是美军除了由海军舰舰发射的战斧巡弋飞弹 ，F-18战机是搭载高速反雷达飞弹，是专门对付敌方雷达舰的利器。 台湾也已经向美国告买，2027年开始搭配空军的 F-16战机使用。公司新闻，气家人编译。